吃的啦！胖子，我数到一，你要是不跟上来，鸡屁股也没你的份儿。鸡屁股，小狗狗，等等我。 肯定很甜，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好，看我的，吃不几丁，马上开油。<笑>一定很好吃，<笑>让我尝尝看。真好吃，我还要。皮薄多汁，甜又甜。<笑>真是太好吃了，比酿鸡更好吃呢。 嘿嘿嘿嘿嘿！快跑快跑快跑！竟然跑得这么快！跑酷酷，还不快跟我追呀！是，小鸡别跑！嘿嘿嘿嘿，还是先吃点葡萄解解渴吧。 原来你们在这儿啊！给你们尝尝特制的葡萄大餐。什么？胖乎乎，你在哪儿啊？快出来呀！你在哪儿？胖乎乎，胖乎乎，树哥哥，可恶！ 我被打，你却在这偷吃，气死我了！树哥哥，这次就先放过你，还不快进入战斗模式吧？战斗模式？什么战斗模式？嘿嘿嘿，你笑什么呀？嘿呀，老多鸟，小鸡，你完蛋了！嘿。 可恶的小鸡！让你们尝尝葡萄冲锋蛋的滋味。黄鼠狼，居然还敢来！小狼，活动时间到了。嘿嘿！救命啊！ 还往哪儿躲？可恶的小鸡！可恶！胖乎乎，这次我们慢点走。嘿嘿嘿，看你们还下陷阱。 这是，放我们下来！黄鼠狼可真够笨的。这
人没挑战性。放我们下来！放我们下来！一会儿又有好玩的了，我们先到里面去避一避。给我站住！小鸡们躲到房子里面去了。我又不是看不见，笨蛋。看来只能从上面的窗口爬进去了。嘿嘿，小鸡们，我今天要拿你们下火锅，去搬个梯子来。今天我一定要吃到鸡肉火锅。真的能行吗？你这个笨蛋，有点信心好不好呀？快点跟上。好险呐！打不着！葡萄呀，以后我们就要多到这种地方，又有吃又有玩。熊大鸡，你就知道吃和玩，都一把年纪了。你们懂什么？我这叫有童心，永远不会老。对，老了肉就不好吃了。黄鼠狼，我瘦高高，我胖乎乎，要来终结你们。小鸡们，你们玩完了！小鸡，你们完蛋了！太好了，这下小鸡们完蛋了。那还用说？瘦高高，胖乎乎，我们终于可以吃到鸡了，没那么容易。黄鼠狼。气死我了！我们也是，要继续攻击！看我的手榴弹！这个熊大鸡，这种小场面都会晕的。不过这样打下去，黄鼠狼的弹药应该很快就用光了。没子弹了，怎么办呢？先躲起来。小龙，快出来！黄鼠狼没子弹了。小龙，你在这里继续射击，我过去会会他们。机丁，放心吧。那我就继续攻击。怎么办呢？没弹药了。四大祖先保佑，赐予我们武器吧。谢灵了。谢谢你，不用客气，我先走了。胖乎乎，我们有武器了。是鸡丁送来的。鸡丁，哇，黄鼠狼又飞了。你终于醒了。哇，好高啊，我们怎么过去呀？有办法了，就用这个把我们弹到小鸡那边去。树哥哥，你简直是太聪明了。这算不了什么，好戏还在后头呢。
我来了，这次没问题了。哈哈，嘿嘿嘿，是小鸡，不要！小鸡们，我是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快快站起，望远镜，看着可别眨眼睛。热气球轰隆隆加马力，这是最冒险的party。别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挺起胸，别再犹豫，在大草原上驾驶着轰炸机。睁开眼，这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